我儿子用这个东西的时候，从上面滑下去浴缸里面，他差一点淹水。我老公就生气，他说：“你忙把这个东西给我丢了。”他们的优点呢，就是没有优点，真的是可以一个原地火化的产品。我自己认为他们其实根本不该出现在宝宝用品上面，因为他们非常的危险，是台湾公司设计的，然后他还因为很好用，然后卖到中国，就是推荐给大家，就是本土之光。Hello， 大家好，我是 Eno。 那其实我已经有一个两岁的小孩了。每次只要讲到说我已经有一个两岁的小孩的时候，大家都会吓一跳，然后就说：“啊，真的假的？你有两岁的小孩了？那方便问一下你的年纪吗？”然后我就会很不好意思，偷偷的很小声跟他们讲，他们就会吓一跳。真的假的？看不出来。好，不管他现在是客套还是怎样，至少我很开心。好，应该没有人想知道这一段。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其实就是我也是一个新手妈妈，然后这是我的第一胎，所以在育儿上面我的经验也是非常的不足。今天的主题呢，就是我准备的十大母婴废物，要来帮大家避雷。我还帮他们排了名，就从最不雷慢慢的讲到最雷的是哪一个。这些产品呢，就是我在下单的时候就会不小心脑波太弱，只要看到什么育婴神器啊、妈妈好帮手之类的，我就会想要买来试用看看。这真的是花了很多冤枉钱换来的血泪史。我只要没买到一个很雷的产品，我老公在用的时候他就会骂我一次，所以我被骂了好几次。难怪人家会说第一胎富养，第二胎随便养。像我买成这样哦，真的是第二胎就是会随便养。那些雷品真的太占空间，很多我都已经处理掉，就是体积非常大的也都处理掉了。那这支影片开始介绍之前啊，我先跟大家说一下，有一些被我归类到雷品的啊，是因为它不见得是适合每一个宝宝，所以对某一些人来讲，算像是我的小孩，他就算是一个很雷的产品。我会以比较大数据或是比较中立的角度去跟大家做分享。那当然在讲这些很雷的产品的时候，我也会同步去推荐一些比较好用的。那这支影片呢，可以给正在待产或者是正在备孕的新手妈妈，或者是你身边有些朋友已经怀孕了，可以分享给他们做个参考。今天介绍最后的两个雷品是真的非常危险，影片一定要看到最后。第十个就是逆风奶粉盒，我买这个梦素，这个要250左右。它的优点就是它可以快速的打开盖子，然后可以直接泡奶，很方便。为什么我觉得它很雷呢？就是因为你要特地拿奶粉把它倒进密封罐里面，然后小孩喝奶的速度很快，像我们家小孩他的奶量是210，他一个礼拜就要喝掉一罐奶粉，就等于是我每个礼拜都要倒一次奶粉到密封罐里面，超麻烦。就我反而会比较推荐大家去找其他牌子，有些像这种快拆的密封盖，小孩要喝奶的时候就这样打开，很方便，这样也很快。这盖子是我妈在带其他小孩的时候给我的，她说她已经忘记家长用的是哪一个牌子，就是大家可以去就是跟其他妈妈交换，或者是在虾皮可以买得到这种别的品牌的快开盖，它本来就是做给奶粉罐用的，所以它密封性其实也有，而且小孩一个礼拜就喝完一罐奶的话，其实不会那么快奶粉就变质。再第九个，小蜜蜂防摔枕，它价格一个是150，适用年龄呢是0到1岁半，就是大概小孩会坐的时候，然后会稍微扶着东西走的时候，它很需要防摔垫。然后它的优点是什么？就是很可爱，它就是走的有一点韩系的。那为什么我觉得它很雷呢？因为它其实只能防止小孩在背在身上的时候往后摔，它没办法防止小孩往左、往后或是往前摔，这其实还蛮危险的。那我另外会推荐呢，就是安全帽的款式，它其实是防护你整个头会比较安全，然后加上小孩在更大一点的时候，他可能在走学步车或者是在走平衡车的时候，你怕跌倒也可以戴。像我们家小孩现在在学平衡车，他也可以戴那种软式的安全帽。然后软式的安全帽呢，一个大概230，然后推荐大家买的是就是可以整个头防护的，真的就是像我们的安全帽，就是有那种十字固定的，就是不要买，因为那种很容易小孩在跌倒的时候，东西会从那个洞洞插到脑袋。然后安全帽的款式呢，可以在网络上搜寻防摔安全帽或者是防摔头盔都买得到。再第八个就是安抚摇椅，然后我们买的时候是990，它的适用年龄呢就是0到3个月，就是其实小孩在会翻身的时候，他是不太愿意会让你绑在安抚椅子上的。那安抚椅的优点呢，就是可以稍微暂时的解放双手，因为你可以放在安抚摇椅上，然后用脚去推着小孩让他睡觉，那双手腾空了就可以做自己的事情。那它的缺点呢，就是因为它第一个非常占空间，第二个呢就是它的价格偏高，然后使用的时间非常短，你可能买了之后很快就要想办法把它送人或者是转手。然后第三个就是刚刚讲的，它的实用性其实真的非常低，那当小孩会翻身会爬的时候，它其实不太愿意乖乖让你绑在椅子上。然后第四个就是不见得适合每一个宝宝，像我们家宝宝他有肠绞痛，所以我们就为了他的肠绞痛要让他比较舒服一点，我们才买了安抚椅。结果我们家宝宝就是
只做过一两次安抚椅，他就不愿意再坐到安抚椅上面了。所以我对安抚椅的结论就是，如果你们家很大，有还有很多空间的话，那也有身上有闲钱的话，就是可以考虑这个产品。第七个就是妈妈包，应该很多新手妈妈跟我一样，就是刚开始当妈妈的时候就会觉得说啊，我一定要准备一个妈妈包，然后妈妈包的分层要很多格，我奶粉跟尿布要分开来放，然后衣服也要分开来放，然后款式也很好看。到最后呢才发现，就是其实你是一个有在打扮的妈妈的话，就是像是如果我想要穿比较漂亮的衣服，然后还是洋装之类的，就觉得我在背一个包包在后面就会变得好丑。妈妈包其实跟有在打扮的衣服会有点格格不入。然后再来更重要的就是妈妈包，其实在你还没把小孩的东西装进去之前，它就已经非常重了。然后分层的设计虽然很棒，但是收纳空间真的非常小。其实小孩一天换尿布要换的非常频繁，那如果你是去两天一夜或者是更多天数之类的，光尿布放进去包包里面，包包就爆炸了，更不用放奶粉啊，还是奶瓶，还是其他小孩替换的衣服，还有口水巾。这对我来说真的算是一个很雷的产品。后来我就发现一个更方便的东西，就是 IKEA 的袋子，它收起来的时候最小可以收到这样子，超小，然后你需要用的时候再打开。这个袋子呢大概才25还29块，超便宜。然后它有设计两种长度的提把，像这个短的呢，你就可以直接挂在娃娃推车上，你就不用让自己的身上很丑，你还可以背自己喜欢的包包。然后再来它另外一个长的，就是可以直接肩背，突然你可能要背起来的东西的时候，这样肩背也蛮方便的。它的开口设计很大，你要找什么小孩的东西，手伸进去拉拉就直接拿得到了，而且找东西非常快。你看牙刷，然后防蚊液，然后喝奶的东西，你就不用再打开妈妈包，然后可能还要先把衣服拿起来，然后再拿奶粉什么的，就反而觉得那个设计真的是太多余了。我真的很推荐这个 IKEA 的袋子，我买了好几个送给身边的妈妈，因为我就觉得很好装，然后找东西超快。在倒数第六个就是绑带式婴儿背巾，我买一个背巾1500左右，它的适用年龄呢是0到6个月，然后它的耐重程度大概在8公斤以下。它的背法呢就是把小孩先抱着，然后你的布料就是要这样绑住小孩之后，然后再打结拉紧。我觉得它没有优点啊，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当初会买那个，我可能觉得它的图看上去很有妈妈的感觉，小孩好像很舒服，我就买了。就自己实际用的时候才发现，为什么我还要这样子抱着小孩，然后把布把小孩这样子捆好之后再打个结在上面。第一个真的是绑带式的真的超麻烦，然后第二个就是小孩如果你养得太好，可能5公斤还好，就是你养到不小心8公斤9公斤的时候，像我这种瘦瘦的妈妈，我儿子那时候8公斤的，我打算把他背起来的时候，我真的是快死，好像快子宫前倾的感觉，因为我要一直往后，然后想要把它撑起来，然后我的肩膀又快断掉。然后再来第三个，就是因为它的价格真的算偏高，然后你的小孩如果真的太胖的话，那个东西其实没有办法用太久，就是你很快就要转手，那还要多花那个钱，我真的觉得很浪费。然后呢，另外我比较推荐的就是这款，它这个坐垫呢是这样子放在前面，像后面这样粘贴起来，然后它有个扣子可以扣住，旁边可以放手机或者是卫生纸，这个就是小孩的屁股坐在上面的，它这个你的腰可以帮你承受一点小孩的重量，小孩这样子坐在上面的时候，然后再背起来，他的手手穿过来，然后这样子扣，他脚脚在这边，就再扣住他的大腿，这样子宝宝就会在这边。像这种快拆快扣的就非常快速，然后就不用这么麻烦还要绑带。有这种坐垫呢，小孩可以承重的重量也比较重，然后妈妈其实背起来也比较不会那么吃力，然后用的也可以比较久。快拆坐垫很好的是它下面还有一个袋子，它这个袋子可以放尿布跟奶粉，这边是可以装奶瓶的，然后这边装纸巾啊，或者是你可以把奶粉装进链夹袋里面放里面也很方便。啊，好热哦。再来倒数第五个我觉得很雷的产品，那就是咬咬胶。然后它适合的年龄其实就是小孩开始长牙或是开始一直冒口水会想咬东西，然后你开始觉得他莫名其妙哭闹的时候，他其实都是有那种口欲期，是想要长牙。像我就买了这几种刷牙的、咬咬胶的，然后还有这个就是磨牙棒。我买过另外一种最雷的就是套手的，因为小孩小时候的手都是会有握力的，他只会握拳头，所以我就想说，那我买那种套进去然后有一根杆子可以让握
住的，他是不是就是不用一直这样子掉下来？因为小孩如果拿这个没拿好，会一直掉下来，那是不是那个会比较方便？结果没有这回事，像我们家小孩这东西套着，他就会想要张开，他就会生气，他就把它甩掉。那这种东西宁可让我把它放在那边，他看到之后去找到，然后抓起来这样子吃。其实咬咬胶可以买，但是不用像我买到这么多。然后做妈妈的也不要太期待说，就是哦，你买这个好像很适合小孩，你就期待他会去用它，就是对。我就是期待那个妈妈。我们家小孩他不太咬这个，他可能觉得他是玩具，会拿来咬两下之后就放着。他其实没有想要满足他自己的口欲期，他比较常咬的反而是下面这个地方吧。他不是适合每一个小朋友，我们家宝宝就真的很挑，他就是不喜欢这些就是不喜欢。哦，有些妈妈如果想要买的话，就是可以买，然后不要期待小孩会使用。再来第四个，我觉得妈妈雷品里面会大家比较常用的东西，其实就是口水巾。口水巾其实分超级多种，花圈型、围兜型、网美拍照型，然后还有什么三角型的。啊，我觉得最雷的口水巾呢，就其实就是三角形的那一种，跟网美妈妈拍照的那一种。像我们家宝宝，他就是口水怪物，他到现在还在流口水，他现在两岁了还在流口水，所以我们都叫他口水怪物。对，像是有些妈妈会买给小孩水手造型的，或者是什么刺绣啊，然后很可爱的，或者是有球球的那一种，我觉得越好看的实用性真的越低。像小孩的皮肤很嫩，然后你要帮他擦口水的时候，那些刺绣或者一些皮勒的东西，你拿来擦，其实长期对他的摩擦皮肤不是很好。然后加上那些比较特殊造型的东西，它的材质不一定是纯棉或者是纱布巾的，对小孩的皮肤摩擦也是会造成伤害。然后它的材质不一定会是吸水，然后这些东西唯一的优点就是只有好看。然后加上小孩其实换口水巾的速度非常快，像我们家口水怪物，他换口水巾一天要换记录是20条，然后你加上洗还要晒的时间，我们那时候开了快40条口水巾，他真的换得很凶。所以我比较推荐就是使用那种纯棉的或者是纱布巾的材质。然后还有很重要的就是它贴近皮肤的那一层要是防水层，然后表面是可以吸水的。然后那种花圈型的啊，就是那种花朵的，它那种口水巾就是你这边擦完之后你可以转过来然后再继续擦，然后再等小孩再比较更大一点的时候，他比较会做了，然后开始会吃副食品了，然后再买那种围兜兜型的口水巾。因为他会吃副食品的时候，就是可能东西会滴会沾到，然后你买那种围兜兜型的反而比较合适。再来第三个，我真的觉得不要买的产品呢，就是电动吸鼻器。它的适用年龄呢，小宝宝非常不适合，因为它可能吸力过猛会造成小孩的鼻内腔受损，所以它比较适合比较大一点的小朋友。它的优点呢，就是电动的嘛，省力。第二个呢，就是我买的机身是它有一个储藏槽，就是存鼻涕的，它可以直接水洗，所以第二个可能就是方便。那再来，为什么我觉得电动吸鼻器非常的雷，就是因为小宝宝如果感冒啊发炎的那种黄鼻涕很勾黏在鼻腔里面那种的，其实你用电动吸鼻器是吸不出来的，因为它是做给宝宝的，它吸力不会太强，所以那种发炎的黄鼻涕是吸不出来，然后它就一直塞在小孩的鼻腔里面。其实也有案例是小孩因为鼻塞或者是塞住不能呼吸窒息的，这种案例其实也是有的，这样子真的就太危险了。第三个呢，就是我在买的时候先做很多功课，然后有上网查说这个东西好不好用，然后很多妈妈分享，然后就会反图嘛，就会说哦，其实它真的很好用，吸出来很多。可是我在我们家小孩身上哦，根本是吸不出来任何鼻涕，所以我在想他是不是会很挑小孩子的鼻腔，因为我们家宝宝鼻腔他真的怎么样吸都吸不出来，然后他又一直在反复发炎。我们还曾经真的是直接用嘴巴帮小孩把鼻涕吸出来，后来我就去求助我一个生完小孩很多年的朋友，他推荐我一个很好用的产品，那就是哪里？哎，我放哪去了？然后我朋友就推荐这个芝母石的吸鼻器，一个大概400块而已。这个管子要朝上，然后这个孔要塞进鼻子，因为另外一边可能塞住了，如果没塞住可能就要压一下，然后再这样子去吸。你可以自己去控制你的力道，然后你可以直觉性的看到小孩的鼻涕有没有被抽到这个瓶子里面。我们自己实测试，它真的是连很稠很稠的鼻涕都可以吸出来的。它的缺点呢，就是因为是要这样子用手动去吸的，每次都要超大力，真的是像这样子，我们每一次这样子吸，帮他吸到后面手都会很痛。然后这个芝母石呢，很神奇的是它好像是台湾人还是台湾公司设计的，然后它还因为很好用然后卖到中国，就是推荐给大家，就是本土之光，台湾之光。
再来最不推荐的两个产品，它其实算是同性质的东西，一个就是洗澡躺椅，还有另外一种就是悬吊式的躺椅，也是洗澡用的。为什么最不推荐他们两个呢？他们两个的适用年龄其实就是，其实在小宝宝脖子还没发育完全的时候，你会翻身的宝宝，或者是你已经会坐的宝宝，他才不需要用那个躺椅去洗澡，而且他也不会乖乖躺在上面。他们的优点呢，就是没有优点，真的是可以一个原地火化的产品。我自己认为他们其实根本不该出现在宝宝用品上面，因为他们非常的危险。他虽然做的是那种斜式，可以躺斜的，可以躺在浴缸上面的，或者是绑带的那一种，它的尺寸其实都是没有算好的，然后不见得适合你们家的浴缸。那小孩用上去呢，其实很容易造成他会小孩会沉下去。然后再来第二个呢，就是婴儿其实不太会流汗，他们顶多吐奶而已，所以小婴儿洗澡的时间跟洗澡的需求度其实并没有到很高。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商人要出一个产品是让他可以在浴缸里泡澡的。我觉得小帮小婴儿泡澡这个举动，可能只是想要满足家长觉得说，哦，小孩好像很舒服的在泡澡这个行为，他本身其实是不需要的。如果你真的想要让小孩泡在水里面舒服的话，你可以让他去学宝宝游泳，但也不是在洗澡的时候做这么危险的事情。再来最不推荐的就是这个发霉的宝宝洗屁屁神器。对，我就是那个蠢货，就是因为神器那两个字然后而下定的。然后重点是它的销量还不差就算了，还一堆人在留言处留言说超好用。到底好用在哪里？我跟你讲，我因为买了这个东西被我老公骂到翻掉，就是这个。为什么我老公把我骂爆？因为我儿子用这个东西的时候从上面滑下去浴缸里面，差一点淹水。我真的是觉得为什么商人好意思在他的网页可以打上洗屁屁神器两个字。他算是杀人神器，还真的算是差不多。商人他设计他的主要目的，我在想应该是因为小孩还不会站着洗屁股的时候，大人其实抱着洗有时候会觉得说手会酸，然后会到一个极限，所以这个产品可能因为这样子才诞生出来。我觉得很好笑是这些商人可能没有真的去研究小孩子的屁股还怎样吧，这个东西的适用年龄是还不会站着的小朋友。那为什么屁股这边设计的弧度这么大？它大到你的小孩屁股放上去哦，它有一半会在外面，它只能其中一边靠着这个塑胶垫上。当你是斜的时候，小孩坐在上面哦，它这个设计是平的，它不是凸起来那种可以卡住小孩的屁股。我还这样子放着的时候，我小孩屁股一上去直接从上面滑下去，然后差点溺水。我老公就生气，他说你马上把这个东西给我丢了。我真的觉得这真的是很荒谬。好险我们小孩有抓住，因为小孩的脊椎跟脖子还没发育完全嘛，他滑下去的时候很有导致他伤到他的脊椎或者是脖子。我老公骂我，我也真的觉得对我是应该被骂，因为这个东西真的太危险了。其实在生完小孩的时候，卫教一定会教你说怎么样帮宝宝洗屁股，就是用夹着的方式去帮小孩洗，然后这样子洗的方式其实才是最不伤小孩脊椎跟脖子的。我真的想知道留那些好评说这个东西很好用的家长们，你们的小孩屁屁到底有多大可以放上去。我觉得就连我儿子现在2岁，他的屁屁放在上面也还是会有一半露在外面的。那有没有一个可能呢？那就是我的使用方法错误，就是如果有买过这个很雷的东西的家长，拜托跟我讲说这个东西到底好不好用。我想知道那些评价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真的会有宝宝的屁屁这么大吗？真的很夸张。今天分享这几样宝宝雷品，有没有人就是跟我一样踩过这些雷的？或者是你们觉得其实是我的使用错误，也可以在留言处跟我分享说正确的使用方式，让我知道说是自己的知识浅薄。还是你们有没有也买过一些什么其他的雷品？那拜托我们在留言区一起讨论，大家一起避雷，拜托。我真的不想再被骂，然后我也不想要再花冤枉钱。谢谢你们今天的收看。那你们身边有没有朋友快生小孩的呢？赶快把这支影片传给他，帮他避雷吧。那我们下支影片见，拜拜。